发布后，2月10日，我们这个联盟收到这个内政部的一纸公文，他们要求我们在7日内要撤除我们这个网站上所有有关杜根的这个资讯，而且用一个非常荒谬的理由说，我们这个是未立案的名称，我们不能够在上面发表有关这个杜根的这个资讯。原来申请筹组的是台湾都市更新受害者人权协会。内政部呢告诉他们说，你这个呢，这个名称呢怎么样？因为牵涉到所谓的专业，所以呢你必须要提出所谓的相关的专业学者的这个经历证的背景。那他们发现说啊，人权，我去哪里找一堆的人权学者？今天是一群因为都更而受害的人，他们为了他们的权益而来组成这样一个团体，想要来表达他们的意见，想要来争取他们的权益。所以他们去成立这样的一个协会，但是呢，内政部呢跟他讲说，你这个不行，你这个要，你既然讲这是你的人权，所以你就要去提出这些相关的一个专业的背景资历，所以就把他推荐。人权法事实上是在威权时代所制定的牵制人民结社的这样的一个规定。那我们也看到大法官呢在479号，还有呢这个644号的解释里面，都非常清楚的揭示说。结社的自由是什么？就是一群人，他们为了一个共同的一个目的，然后以共同的这个意思呢，大家来共同组成一个团体，而大家呢怎么样来实现他们参与社会活动的这样的一个自由。那在479号里面讲怎么样讲得很清楚，就是说你对于这个所谓的团体的名称呢，它攸关怎么样？攸关这个团体存立的它的一个目的。我为什么要设立这样一个名称？因为我存在的目的是什么？然后我存在的我这个团体的这个性质是什么？那以及我成员对这个团体成立的一个认同，那甚至呢是这个团体它对外的一个识别，那以及呢这个都是属于所谓的自由结社保障的范围。联盟的名称啊，等等的。这个当然，我想这是一个误会。我们并不是说要撤，叫我们这个联盟把这个网站撤掉，不是这个意思。因为我们核准立案的名称哈，就是都市更新的这个协会哈，跟那个受害者联盟是不一样的。所以你既然核准的名称是就是 A， 那么你用的名称也要 A。这才符合我们整个这个法规的体制。那当然，这个就牵涉到我们这个名称的选用的问题。这种用什么没有什么所谓的受害者，用什么名称不符合这样子一个人团法这样的种种的规定，一再的去驳回他们要去申请立案这样的一个许可。我们就看到说，现在这个人团法的一个很严重的一个问题。那我们就看到今年这样子行政部门他用了这样子一个违反人团法的一个规定，然后很严厉的马上要对于都市更新受害者联盟马上要做这样的一个行政的处分。那我其实也非常的质疑这张公文，因为我们看到这张公文上面甚至连内政部主管机关的一个官房都没有。我想要问一下内政部说，是不是因为这个发这个公文有这么紧急，他连一个基本他们自己内部要做的行政程序都没有，就急着把这份公文发出去。